大家好呀，我是妍妍，这会儿回到家里了。昨天给我安那个广告牌的那个人来了，终于来了，五一之前就定了，现在才来。看，这是昨天晚上立起来的广告牌，昨天晚上看着好诡异啊，然后发了个视频，结果大家都说为什么没有用 LED 灯的，然后才后知后觉，就是啊，为什么离家这么近没有牵个就是那种 LED 灯的，晚上亮着也都好看呀、啊。其实白天看着还挺好的。立了这个牌，尤其是看见这上面这几个字之后，突然意识到了我是卖多肉的。之前一直都还在处于那种，就是只是自己简单的喜欢多肉而已。就人家来家里看肉肉，都是如果不是粉丝朋友来的话，有时候就会说没有对外出售。现在我这广告牌下面的这两箱花，现在长得好茂盛呀！这是一些好养的品种，你看上次种的时候还很小很小，你看这一次就已经这么大了，满满的一大箱。我发觉我现在自从就是卖肉肉以后，我觉得我越来越有想法了。我感觉我们家哪里都不对，然后今天想就是缺个棚子，明天又怎么怎么样。然后我上次好不容易把这些全部都种成那种大盆的，然后我又看见那个就是我们北川的一个朋友嘛，他说那里好多好多的那个泡菜坛都是大小很合适的那种嘛，然后我就又想去搞一些泡菜坛，全部把前面院子全部都换成那种泡菜坛种的，种成大盆大盆的，就像那边的那些加仑盆全部给它换了。我突然感觉加仑盆都小气了，不太大，就是不大气的那种。你看这些大泡菜坛种的，感觉好舒服呀！我就准备说哪天去那边去拉一大车坛子回来。今年又有枇杷子了，哎，那顶端的那几个还挺大的呀，看着，看见没？哦，树叶来了。但其实每一个肉肉细看它都特别好看。我们家的那个不死鸟居然快要绝迹了，然后这还有两颗那个棒叶的不死鸟，哪天再去搞一点那个。哎，这前面树下的这个淡雪透透的，还挺好看的。我的大欧子，还记得我第一次养法师的时候，那个它原先是绿色嘛，然后变成这种紫色的时候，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好兴奋，哇，它还可以这么漂亮，可以变得这么紫。你看我养在这个树下面的这个欧子也超好看的，你看这杆子全部木质化的，你看就种在这坛子里面，那个坛子上面那一节也可以种，你看吧，这样种着也挺好的。其实我最近挺喜欢柠檬玫瑰这个品种的，这一颗是个伞群的，但是伞群的拼一起我觉得爆很多头也特别的好看。昨天做广告牌的时候还给我做了三个这个，请不要随意掰叶子，这个质量还可以，挺厚重的。我这会儿来把这几颗大法师妖娆的这个去给找个地方安置一下，这个太乱了没办法发给大家，就把他们那个给他拿到后面地里去安置到一个地方。粉丝朋友来家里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看这上面的这个紫米粒都长这么长了，等吃李子的时候就可以掐给大家送给大家了。好多朋友后面给我发反馈图，都长得特别的好，开花特好看，紫米粒就现在不再紫了，要冬季，其他季节它是紫的，夏季它就疯狂生长嘛，生长它就是这种绿绿的。你看没给他去闻一下，好乖哟、崩溃了，我刚刚看小猫在这上面，这小猫咪居然刚刚在我花上面睡觉觉。出去，这里面是不是很温暖呀？